好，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行情解说视频。我们在昨天的时候跟大家强调，交易的重心要转移到这个以太坊上面来。好，那以太坊今天也是涨得非常好，那它能否继续向上？它的阶段性的目标点在哪里呢？我们该如何处理我们的订单？另外，如何去更好的捕捉这一段时间的山寨币的行情？这是我们今天视频的主要内容。好，我们来看以太坊的这个4象限图，我们重点关注的是年维度级别和季度维度级别。这里年维度级别我们会看到，当前以太坊的价格向上比较重要的一个位置就是这边，也是2024年一整年的它的年维度级别的 VAL 啊，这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阻力区间了。这个位置大概是在2560附近啊，也就是说，如果说我们这个 AMD 的预期已经走出来了，它到这个位置应该会受到一定的阻力，开始阶段性的这种回调一些，然后再继续向上。好，那季度级别呢也是，这边的一个重要的位置，也就是2025年第一季度的季度级别的 POC 啊，这边是在也是2560附近，所以说。你持有的底部的以太坊的多单是你的底仓，这个底仓是要拿到这种4000这样的位置的，所以你不用着急平仓，但为了保住利润，在这个位置可以适当的去做空单的对冲啊，然后呢，等到它回落到一定位置，可以开始看涨的时候，把空单平掉，然后再补一手多单这就是基本的这种交易计划。BTC 目前也是处在全面突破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年维度级别在迪拜平 VAH 的上方，然后季度级别现在也是在这个 Pre-Quarter 的这个 VAH 的上方，也就是说现在属于全面突破的状态。好，这里稍稍我们看到这里会有一个看跌的 K 线所以这里还是有一点共业前面这个高点的这个假突破有一些。好，等会我们把这个相关的位置拿到这个图表上来，我们来看今天 BTC 的这个具体的交易计划。好，这里是会有一个假突破的一个嫌疑在这边的这个位置上在这个位置上，刚才30分钟级别看到也是有这个有个放量的 K 线，但是我并不是特别想在这里做空OK， 我更倾向的是对这个价格能回到季度级别这边回踩一下，然后继续做多，看这个支撑情况继续做多。好，那再往上的话是就是这边有一个15天的盘整这个15天的盘整的这个盘整段的这个 component VH 是在这个105660附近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如果是做空的话，我更期望的是价格能够在晚间的时候来到这个位置出现这种假突破同时这边也形成了一个类似三驱动的这样的一个结构来到这边之后，然后再去寻求一个做空的一个机会。目标位置的话是来到这个季度级别的 Pre-Quarter 的 VAH 这里。那如果说在这里就直接开始跌了对吧？那也是在下方这个季度级别的 VAH 这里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支撑位置这里必须要撑，如果要继续上涨的话，这里必须要撑住如果这里撑不住，跌回来了，那这边追多的就基本就可能都会被拿掉就比较危险了。所以多头如果要保持强势的话，这里是一定要撑住的。所以呢，当价格来到这边也是这个小盘整段的它的一个 POC 的大概的一个位置呢如果出现跌破收回的价格行为这边是我们进行做多的再次去做多的一个非常好的位置。OK， 这是 BTC 以太坊另外呢我们的交易系统的指标预警里面是每天都会有很多的这种配合我们交易系统来做的这种预警预警信号尤其是这种向上突破向上突破 VAL 对吧？向上突破 VAL 的一些信号都是非常好的这种交易的种子OK，
当信号出现之后啊，然后配合着我们的交易体系来看一下这个放量的 K 线是什么样的。然后呢，你选择你的入场点，止损放在 K 线的上方或下方啊，然后决定你的仓位啊。所以呢，这段时间配合着报警，基本上是一个捡钱的行情啊，真的，所以大家一定要把握住。